欢迎大家准时收看福起来咧，我是钟意群阿群妹，好，大家初本日啦，又看福起来的么？初本日啦，同大家来小个呀幼儿乐哦，分享到呀，月嘞秘书坐月子的秘书吼，有当真，也唔讲係產婦的照顧啊，也係兒童的照顧啊，韓國其實家都還有呀，做月嘞這個飲食的照顧哦，我同大家來分享，也食得好啊，也係食得唔好啊，對呀，做月的過程當中，咪係當重要的哦。故說細細個講再過來分享今日的來賓，分享你幼兒樂的經理，分享海山經理。嗨，阿 Q 妹你好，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大家午安。好，分享經理再過來到節目當中，同大家來分享吼，上來呀做嘢，按樣嘅來食，將會食到好，食到空間，將做得做體嘢以後啊，從係全新嘅人生，佢用老身體來調好來吼。嘿，對。做嘢好食係當重要嘅事情。就講，就客家人上頭邊有講到講適當度忌酒，對嘛？咁我一下因為就營養已經很均衡，也很足夠了。故所再個講適當度忌酒，其實係唔錯嘅事情。啊？對，唔錯嘅事情，嘅頭排人有冇知道講大家就禁食忌酒、禁吃麻油雞、禁食不安嘅東西。因為得3年嘅體質冇供養，嚇，你係食強度強補嘅東西，太熱，天熱，對，天熱嗬，補唔出地方啦，補到變太橋係嘛？對，補到變太橋誒，個第三，我做一件事情，咪係因為講，左邊有講到，姜萬年我拍血，對嘛？因為人嘅體質，做冇辦法食到有酒嘅東西。哦。行，迄假如講食唔錯，佢唔會變到講對身體冇調養好，反而會造成很大的傷害。對，故說食得好，食得唔好有動態嘅影響哦。對。哦，故說就會來請這個經理來同大家來分享一下，上來呀做嘢嘅人啊，愛食哪道營養？剛剛有講到，其實唔係真嘅飲食部就會清楚嘅喲。其實有講到小知識愛同大家來分享。談講呀做嘢食嘅東西啊，要分階段哦。講做嘢上一期有講到，做嘢愛40年嘛。對，40年。40年愛用嘅來分呀40個階段。係40年來講哈。就就算1禮拜7日，對嗎？1禮拜7日。7日，那就階段會分成4個階段。4個階段，也就是6週。67 42。對。所以就是一張年差不多40日下來，哈，就完整一個坐月子的階段。對。那就講第一階段，最後講就供完你妊娠結束之後的第1週，也就是說前面7天。好，前面7年，好時間，因為都係自然產的人，輕鬆要做要排2路，對，我讓你排槍，排槍啦，就東方人，我同歐洲嘅些排槍啦，個就將姜萬人家哈身體咩很東西，不說唔假如講，時間做必須給酒的話，虛不受補。虛不受補，有談過嘛？就很多家係咩種的是補藥，係咁樣嘅道理。就身體含東西噶哈，唔去食強補嘅東西，會越補越虛。哦，故說還係要控制，我們的一開始就是都按補。故說剛剛講第一階段當從要嘅排2路，好調你的血氣。對，所以應該是要活血化瘀的感覺。對，我們排2路好很重要。我們從天然的食材來講，我們就會吃豬肝湯啊，然後一般的雞湯，好，張姜萬年還有這傷口的復原，所以我們也會喝一些鱸魚湯。鱸魚湯。對，鱸魚湯。對，不是說就第1禮拜哈，就按你清淡的飲食，講就媽媽阿 V 呢，故說是凍湯。哦，幾乎不能加鹽巴。嘿，有糖夠媽媽吃巧克力，小朋友的那天巧克力變巧克力口味。也係真嘅，有就媽媽哈食完東西20分鐘以後，就會變到黏黏。故說有可能會有辣椒口味的母乳之類的。所以你呢食的米頭哈，就是完全都是在於媽媽你吃了什麼。對，故說我講，你一開始假如講食麻油
麻油太燥热，对伤口复原也不好。这个时候我们都会用茶油去代替麻油比较多。哦，嘅茶油同麻油嘅食材嘅特性来讲，有哪条它无共用嘅素材？茶油其实麻油有味营养成分，茶油都有。好，可是茶油相对温和很多。更温和，可是麻油它基本上它只要那个温度，对，好，稍微锅子的温度一高一点点，它就变成燥的。哦，是这样。对，它就是会变成燥热，就会比较容易造成我们孕妇、产妇的便秘。太补了，对，太燥热了。对，但是麻油不是不好，只是时候还没到，这个时候还没轮到它。一开始替解脱的时间，相此还不要吃麻油。可是也还要讲，你到第二阶段干哈？第二阶段就是指生完的第2周、第3周。第2周、第3周，对，这叫第2阶段。听一，记到第2阶段的时候，很重要是妈妈要喂母奶。我们要开始追奶了。对，好，就是我们也从医院回来了，要开始追奶了。好，那这个时候我们就会刚刚讲1排，2就是调，要调你的元气。然后要增加你的乳汁。好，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很多胶质的东西。好，比如说花生炖猪脚。姑说要的胶质是可以促进妈妈的身体乳汁分泌的。对，乳汁分泌。那汤汤水水一样要多喝。对，一样要多喝。那我们第1阶段跟第2阶段，其实这个时候一些中药类的东西，我们都还不会太多。可是像薏仁啊、红豆啊这些东西，就是要黑豆啊，因为刚生完，我们不是都还胖胖的，对，甚至有些人产后那个血液循环比较不好，会造成水肿、四肢水肿。那这个时候我们就要透过薏仁、凤腿味、五腿味，好煮茶煮水，还可以讲是四神汤。四神汤底部就有薏仁，除湿气，对，除湿气，对，而且可以安心神。对，那这个时候在第1阶段、第2阶段，我们都会以这样子的食物跟调理原则，好，再为妈妈设计菜单，这样。那后来进到第3阶段了，就是我们生产完的1、2、3第4周，第4周禮拜，第4周禮拜，第5周禮拜了。好，就講就差不多捏嘞，行到第4禮拜耶，也是還有掌握開始是麻油雞，因為身體開始漸漸的復原到正常的狀態。對，其實到第2階段的後半段，哈，講真嘅，也實際係麻油本。產婦生麻油雞吼，伊會裝皮就會乾了。娘嘅毛本其實雞酒都一下一碗雞酒做盲本其實按鹽冇，你話？所以我們通常到第3個禮拜以後，慢慢的麻油雞類的東西哈，煮野味，哈，就我們還是要觀察它的傷口好了沒。還是要看身體的狀況，對，看身體的狀況來評估。如果他傷口好了，那沒有問題了，那我們會慢慢的漸進式的給他試試看，一些些，因為你一開始一碰到有酒的東西，身體又熱起來了，對，血液循環會加快，又加快了。你有時候如果說2入還沒有很乾淨。這個時候2入就會又會開始突然增多，對。那如果我們剛剛講太早進補的話，反而會造成你的2入滴滴答答的都不會乾淨。這也很頭痛。是，這也很頭痛。對。所以我們剛剛講，我們進到第3階段了，那就是第4周、第5周開始，我們才會有一些，比如說四物湯啦，較補誒，西物嘞，還有個的還趕緊還要八珍，還有十全大補湯。像這種東西，我們才會慢慢的加進來。你這慢慢加進來的過程，也還是要去看看產婦她的體質，可不可以？如果以為人大的人，好像係人大的人，特別到寒天做素人腳人的人，當到什麼做安呢？好，素人腳人的人。哎，的中間要找時間，做等候補的時間。哦，因為是重新調整的時候。對，你迄個時間有補好，你還把寒天加做，唔較唔會按你素人腳人，素病腳病。整個重新調整我們的體質。不過因為你冇咁樣哦，佢迄體質係燥熱的。跟用個啥？佢做中的是按補。哦，有補就好，中的是太多。中的是太補，對。佢做講一些些咧，還要管。看起來嘅身體狀況，迄佢講食到會痛補的東西，我可是冒痘子，對，好，然後或者是反應，火氣會上來，好，會燥熱，
好，我懂捏还懂不舒服，那我们就要给他停止。古时候也得本太家生，本也得产妇生也得东西的时间，还要去评估家的身体的状况。对，要懂聪明，要非常聪明。古时候也没迄月子秘书的专业，月子秘书的专业，我主讲训练做月子餐的部分哈，我就唔会讲怎搞有用的主天天，唔咩，我就一听我本了解到讲。的周捏刚刚4个阶段，好，它的重点在哪里？然后什么食物可以吃，什么食物不可以吃？好，我们都必须要让专业的月子妈妈去了解。对，好，故说的行到第三阶段喽，接下来的没有差不多要转去上班呢，对吗？第4阶段就是收。对，要开始慢慢的饮食要恢复正常了。好，所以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很多纤维质的东西，然后甚至强筋健骨的东西，好，因为中间刚刚规章年的健康，安尼衰等呢，哈，中午的做剧烈的运动，嘿，鼓手筋骨会比较的僵硬，从僵硬。好，鼓手都会不会跟他慢慢的哈，的上下楼梯开始做一些简易的运动，然后吃的东西也要慢慢恢复正常，然后也要纤维质的要多，然后要开始。要让我们的瘦身，要开始减肥，恢复，回到我们的正常状态。古时候讲看好呀，讲台生意呢呀，40集团按充要按详细内容。虽然吼呀，哈同大家分享的，不过选了按用的，按用的来配合，按用的来搭配，还有动作专业的东西，要同大家分享哦。先休息一下。大家又轉到福起來咧，我係中醫群阿權妹。大家印象當中吼，腦背天咧做嘢咧食嘅東西，大概係用嘅來嘅，可能就係有一隻中央廚房料理好煮好，還個用一碗裝訂送到nhà vụ卡。唔過有陣時可能送到nhà vụ卡嘅時間，可能幾件人踢咧，又係講電腦唔愛食嘅時節，真幾件人踢咧。唔過啊，今日同大家來小嘅幼兒樂家頭啊，做嘢咧。食料理呀，係本人食材自家啲屋卡煮嘅哦。錯冇？你想乜嘅時間食就做得乜嘅時間食。比如講，今日經理就有帶呀，有2碗湯來幫阿權妹食，一個係較清淡的，也係按到杏鮑菇雞湯。對，杏鮑菇山藥雞湯。杏鮑菇山藥雞湯，故說一片糖地度啊，有乜嘅對產婦好嘅東西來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剛剛有講，裡面有山藥，對，山藥其實它對那個它是植物性的荷爾蒙，好，它對於我們女生的那個子宮，還有包括因為它黏黏的，對，有膠質，對，有膠質，對於傷口復原甚至腸胃都很好。所以像這一品湯的話，我們在第1階段、第2階段，好都會給媽媽來食用。對，不過它好清淡哦。對，應該就會是暗淡，主要是暗淡。啊，就做嘢咧年哈，因為阿 V 呢，做唔得食太鹹。對，尤其一開始有講到，對，第1週、第2週，對，等要排水氣嘛，要消水腫嘛。你假如太鹹。沒法，那你就沒有辦法來消水腫。對，個 and V 呢沒會有樣跳。好，故說 and T 給他第2階段做黑色暗淡。好，故說有位媽媽會較辛苦，嗰陣時較唔慣。嘿，就會知道用按摩一些感覺咯。故說我就一下做嘅服務哈，咩係講？之前我就開始一隻事業家哈，去同我看年底談講，月子媽媽要來你家服務的時候，沒有一張問題，動態問題就講，雖然我幫你買菜，啊對，到啲鄉下有較好地位哦，於是同媽媽講下係，媽媽我要買菜，好買轉來，本就月子秘書來煮料理來料理。不過有啲小家庭咁樣冇人去買菜。你假如講請月子秘書去買菜，佢係算啲就工作時間底背。好，故說因為有我哋未讀到一張問題。假使講我喺到一片，好講我喺公館，好我喺到台北，喺到桃園一同年做嘢㗎哈。咁附近嘅市場算係啲哪？我
没有请。哦，那篇章买也都有赏识，有的特殊的食材要在特殊的店章买也都。对，我们超古说，我就就想讲，做嘛该无人来做一件事情。哇！古时候人家就几只运作的方式，係直接攞所有的食材淘好、买好、包装好。对。食材而已哦，只有食材，送到nhà不卡。你去甲上色的时间就去甲煮。也还没讲去甲煮，我第一原则哈，就讲一下市面上有当多月子餐，好，因为你会听月子餐，对，给听月子餐迄讲不卡你有人口同天数，好，啊不过我妈妈讲唔会咁麻烦，好，煮出只听月子餐来，出只食煮做得，啊不过我就迄讲唔假如。妈妈可以同煮，还讲月子秘书她可以帮你煮的情况下，我会希望你可以吃最新鲜的、现煮现料理的，对，因为月子餐哈它有它的方便性，这是它很大的优点，对，可是它缺点就是会变成说，你如果说是一日一送的，你可能一天送到家里1箱15碗、18碗，按斗。那不就要让妈妈吃饱？可是你会变成叫微波，对，你就变微波的食品，更难搞。对，那营养价值有可能流失。先不论这个微波炉对食物的营养价值有没有影响，枪黑更难，再重复加热，这个食材跟饮用，就会一滴一滴的慢慢的感受。其实只要食物重新加热过，它的营养价值。会流掉70%到80%，70%到80%。对，所以我会觉得说，如果今天你有请一个专业的月子秘书在家里，我本来就要帮你料理月子餐呐，那我是替你解决掉买菜的问题。哦，人家都统一。老食材全部都买好，送到nhà不卡，你给偏去给他煮，可能你要干嘛该去改，要自己调整，其实都可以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们其实都会有一个建议的食谱、建议的菜单。好，刚是讲像跟阿 Q 妹，跟他看那样品菜哈，杏鲍菇、山药、鸡汤，刚还说有嘛该。会有杏鲍菇，新鲜的杏鲍菇在那里，对，然后会有山药，我会用帮你处理好、切割好，真空包装。这还有真空包装，对，真空包装。看鸦片连肉都还整个真空包装的一份，然后冷冻，这样子寄到家里。有分冷冻的跟冷藏的，对。按你做挡枪力过挡防片，对。那它还有一个优点，就是个我调配的量，就是刚好你这一餐吃完的量。哦，一炒就做的是阳公公会有剩菜，对，很麻烦。我们也不希望产妇吃剩菜，对。不，因为以前中年刚好好，爱庆鸡的，爱姜太的刚好好，爱给中年好不可以23只鸡。为什么中文该不有按到鸡？上哈人哈。你人情味很重，然后他们都会抓很多鸡来。牙不卡吃一只，牙不卡又吃一只，全部收到牙不卡去。对，古时候一只鸡我分都当多包，等于我安慰生。古时候我边都讲过量，对，然后再来食材就可能没有这么新鲜。对，可是我会希望今天这个妈妈在家里坐月子的时候，比如说我早上可以吃个猪肉汤，对，好，我中午可以吃个鸡汤，晚餐喝个鱼汤。那我是不是小包装？我适量，我这一餐吃完刚刚好。肚后，都不用过量。其实，我算到讲，其实妈妈同爸爸好。同住家哈，妈妈同月子秘书两啥用哈食嘟好，按不头，等到新上阵来家哈，佮同妈妈可以用哈食，好贴心哦。便当，故说几只分量全部就算好，营养没算好，家下有时候给的是杏鲍菇鸡汤，还有南澳一品汤，呀就喺家下有讲到吼，呀周年清后的呀同是四物汤，四神汤啊，四神汤说错了，四神汤，但是上面这个薏仁懂太凉呢，薏仁对，薏仁哈，它可以促进子宫收缩。我们在怀孕的过程，都看你家哈，中午的是薏仁哦，因为薏仁它活血，然后会促进子宫收缩，所以我们看你的时候，如果子宫收缩，那就很严重的一件事情了。可是我们产完以后呢，我们要吃薏仁，它就是可以帮我们消水肿，可以帮助我们子宫收缩，而且四神它还可以安心神。对。
对，而且我爱吃到几度，虽然夹个米汤唔会当咸，它的咸味其实没有，不过有胡椒味嘅米汤，对，胡椒粒很香哎。对，胡椒粒哈，它其实是暖身，暖身体用的。好，像就中间加姜麻啦，好，你讲刚讲的胡椒，好胡椒，甚至讲咖喱都就较好杯加下吼，所以些咖喱咩以后，好对，因为咖喱咩系用嘅姜黄，对姜黄做的，好，古时候给中间全部都做得食。古时候其实像按内嘅方式啦，运用嘅假使讲有当到产妇啊，叫到上位来听叫，运用嘅来听。就听的话哈，可以上我们公司的网站，幼儿乐网站来订。那我收到的时候，我通常第一时间也是要马上跟这个妈妈跟产妇联络。为什么？因为呢，每个人体质不一样。哦。好，就讲假如讲听月子餐，对，他可能中央厨房料理，我统一送来，他可能可以事先了解你的体质，可是他没有办法当下这么清楚的帮你处理这一些。跟假使讲，对药品东西做唔得食，念太就冇办法念。所以还是有像是客制化的概念。有。做唔得什么嘅，也係講唔好什麼嘅，也講假使可能有人實在嘅。哦，還沒。對，都是可以客制化來做調整的。可以，沒有問題。因為如果因為你對海鮮過敏的話，好，我做拿鐵。個因為你冇食牛肉，要凍汁肚肚。尤其下感染凍到。對，凍到有種田有港田呢，就冇食牛肉。個後生人凍到你凍唔好食青椒。挑食的媽媽是不是？對，挑食的媽媽。對。可是也有一些比較特殊的哦，比如說她有子宮肌瘤的哦，有的是採種唔得食。如果有子宮肌瘤，山藥就不能吃。對。因為它植物性荷爾蒙多，太高。對，然後包括燉補的東西，它也不能吃太多。所以像這樣的情況下，我們都要去幫媽媽做適當的調整。對。而且有些媽媽她在吃的時候，像我有一個產婦，她就直接告訴我不喜歡吃紅蘿蔔，你可以不要配紅蘿蔔給我嗎？哦，那我就會告訴她說，你愛不愛你的孩子？對，那些紅蘿蔔它有很豐富的維生素 A， 對，如果你真的愛你的孩子，你為母則強。我們該吃多少吃一點，對，該攝取的營養素，對，還係愛食。當媽媽注意到細年嚟哈，佢真因為當認真，哈同也都。即使是他不喜歡吃的東西，但是他有很好的營養元素來源，他還是會把它吃下去。哇，阿 Q 妹吃到後，海山經理家的真嘅係為產婦完完全全的着想，韓國很貼心的設計，可以啊客製化，韓國呀營養菜單的設計啊，其實全部就經過專業的營養師、中醫師、調理師家的來分析來製作的哦，顧受真嘅當用心。先休息一下，等下再個轉來。好，歡迎大家又轉到福氣來咧。今日節目裡都同大家來紹介好做嘢嘅人生來運用嘅來食，將會食到對身體好。韓國啊，因為幼兒樂搞個我們的海山經理啊，非常用心，整個客製化的這個一個食材，整個套餐，本亞的產婦都得食到當空天，讓身體重生。剛剛有食到後兩品湯，一個是我們的茭白筍雞湯，韓國另外是我們的四神湯。其實唔單槍槍按呢同嘅東西，其實像係產婦應該是嚟茶，像是比如說這個四物飲，按呢嘅這種茶水，咩做得用下來配送到這個產婦的家裡。其實我都第一批整個套餐底外哈，我們講除了湯品，對，然後除了主菜配菜之外，我們連中藥材都幫你抓好，連這個湯湯水水，我們都會搭配好。比如說有時候可以喝紅棗水，紅棗水，對，然後四物，然後葉子茶等等的，因為就講中間剛好適當到湯湯水水咩哈，唔講你喺講正經，就講買到安尼一杯一隻四物，去甲煮，去甲煮。給會煮到當太鍋，對，好，嗰時候我就咩當煮加做一隻工，做嚟像中醫診所一樣，中醫診所哈，然後會要嘅，要請他幫我們代煎煮，
直接是用新鲜药材去代煎煮哦，然后煮好之后再杀菌，高温杀菌，这样包装好。就像亚哈泰嘎去中医诊所，有时候就会拿到那种水药嘛，对，水药就会 Q 用按酶的缝一样的原理。那我只要隔水加热，对，然后你就可以直接就可以喝了，妈妈就很方便。对，按你就一鼻肚肚好的量，又唔会讲讲，又唔会讲讲，用个三副卡你唔敢生这个四物汤四物饮蜜头铁虫嘞，对，所以真的是非常贴心。但像按呢，其实什么有动辛苦的事情，比如讲有上司可能冇生意，可能老台嘅，也係講。有上司真嘅有必要愛留意大腿大腿，其實呀全部都要調理身體，沒錯，這些都是大家必須要有些人必須要面對的事情。那如果遇到了，我們就真的必須要去調養人的身體。對，那唐公其實幼兒樂也有為這個量身打造這樣子的餐點。對，因為就講就剛剛講到流產好老腿，那是真的是很不樂見的啦。好，那麼講即使沒有寶寶，我們的子宮一樣是經歷了一個妊娠期，好，它還是一樣有着床有受孕，養分還是有給它。對，就是說，但是它是不小心，然後不管是不是不小心啦，哈，那我們子宮還是要經歷一個復原的過程。對，那也就是說，如果你今天是真的小產，那小產可能妊娠期如果是3個月以內的話，我們都會建議媽媽無論如何至少要休息1到2個禮拜。就算是3個月以內的小產，還是要在家裡休息1到2個禮拜，好好的臥床休息，要跟坐月子一樣。好，那如果說是妊娠期3個月以上，那真的就要像坐月子一樣。那你這1個月，你不管是你要訂月子餐，還是搭配我們的食材，有人幫你調理的話，我們這1個月還是要好好坐月子，因為這一點非常重要，就是如果你沒有小產之後沒有好好的調理的話，你可能會造成習慣性流產，這個很可怕，就當然再個有聲音呢。對，就當然要再個有聲哈。不是說身體調養好來，好，然後叫一道閘，叫一打都冇問題。調養好身體係對媽媽親好嘅。對，哦，也咩本身人嘅嬰兒一隻較好嘅子宮環境。對，因為有動健康嘅媽媽嘅子宮，這樣做得好好的底部，待久一點。對，沒錯。對，唔單止按呢哦，其實我覺得還有很貼心的是，比如講，你什麼人家是講有冇個手術啊？對，其實要的關於婦科相關的，對什麼人都懂創業，還講咩懂送身體，假使講有做一些什麼手術的話，我讀過一個客戶哈，佢就係做子宮摘除術。子宮摘除術又有分哦，就是說有些是還保留卵巢，卵巢是主要我們分泌女性荷爾蒙主要的一個器官，好。那如果是摘子宮的話，那你做沒講像人家的做你要布子宮啊，對嗎？人家的反而是要增強我們那個卵巢的功能性，對。那子宮就已經沒有了嘛，那這個時候我們給它的調養的部分就會以十字花科的東西會比較多，或者是花青素，好，那就是針對我們女性荷爾蒙可以調理，讓它正常恢復正常功能的部分。對，所以我們也有遇過客戶是做這種女性手術，然後跟我們訂餐的，因為醫生還是有交代他，你要像坐月子一樣哦，要好好休息1個月，對，這個時候都不能太操勞，不能提重物這些。對，鼓手同婦科有相關，會食補誒，請幼兒樂就對了。要調理身體的跟婦科相關的，就是找幼兒樂。對。對，其實有時候都有讀到一些它比較特殊的體質跟案例，我們都一定當下會請教我們的顧問團，好，就是我們包括月子餐的老師也好，我們營養師也好，或是中醫師也好，那我們應該要怎麼樣去馬上替他做調整？那讀過一個懂 T P 的案例哈，就講月子媽媽照正常在幫他煮的過程的時候，就發現奇怪，媽媽不知道為什麼一直拉肚子，因嘔力肚，變到講生人呢，沒會因嘔力肚，好，然後生人呢沒會，因為就變到講透過母奶嘛，媽媽是全母奶的餵養，後背張發覺到，好一本欣賞寬，好一本中醫師問㗎哈，張迪講他對當歸過敏。
好特别的过敏的食材，对，很特别。可是当归对坐月子来讲是一个很重要的食材，我们也不清楚也不知道，但是它经过中医师的把脉跟了解之后，其实它在怀孕期间，它并不会有这样的情形哦，宫很生硬呢，宫很生硬呢，整个体质完全改变。我们坐月子女性是很神奇的一件事情，生产前跟生产后体质是完全改变的。对，故说开始我就晒晒嘞，中文老师讲安样哎，给印欧力度，老师马上就会说，从头开始，要从黄色食物、清淡的、流质的稀饭开始重新调养。所以这个时候，月子妈妈就可以马上第一时间去为她的身体来做这个调整跟改变。但像呀，应用嘅菜单当重要，其實食材咩係當重要嘅。香港人嘅食材當多都係盡量用在地嘅食材，無就你本地唔但像喺台苗栗可能咩係台灣嘅食材。對，冇錯。如果我吃到好，喺度當黑風，好啲苗栗，好苗栗煙，I全問咩係苗栗煙，係咩係苗栗煙。對，你像喺苗栗哈。有中年青葱烟会嘛东西，姜麻啊，太傅姜麻盐，好，姜麻盐有姜麻，好，泰安也有，对，好，còn還有剛剛人家都講誒紅棗哦，對，鳳棗，青蔥葉，全台灣唯一的產地就在公館，公館的紅棗。然後第三個我們講麻油或者是茶油，對不對？麻油咩人家都苗栗煙呢，好，按過茶油啲人家都苗栗三萬，好，當好嘅茶油。còn還有其他東西，講五體味啦，好，còn還有嘛，也得有新鮮的食材。其實我講我做一個實驗吼，全家總動員啦。用嘅講呢，全家總動員。我看有甜有甜，好像我家娘，還係講附近的零沙，全部都用下來種菜。哇！因為自家媽媽種嘅食材，聽說係清好、清健康。對，比如說有一包嘅時間，我媽媽就會問講，誒條種嘢差唔多，用到乜嘅東西，其實我同佢種一條菜，好，溝通有一些小農器做，好，我們都是要講究最天然，然後最安心，然後無毒，甚至有機認證的田地來種出來的蔬菜。對，好，比如說我就以用心地準備一條食材，還有一件事情，我就當充實，就講要提供給我們不管是產婦也好，家人也好，當季當令的食材。要懂蔥葉，因為我們的身體會隨着季節而去做調整跟改變。那什麼季節，老天爺給我們什麼季節什麼蔬菜，就是最適合在當下的時候去食用的。好，如果中年檔後，菠菜檔後，我一哈冇菠菜，我就不會強制說一定要去買什麼溫室的菠菜或是怎麼樣。我們就是現在有什麼食物，就生馬該，真嘅。我知道，你看我們的海山經理啊，真嘅黑老，他的客人給產婦就當做乞丐不卡人窮用，給不卡人沒老客戶當成是乞丐不卡人。古少講哈，其實幼兒樂還有懂得，比如講像月子媽媽的培訓課程啊，還較進階的月子秘書的培訓課程，分享大家。就做得鬆명去請哦，也係大天發臉咯。對，鼓手給我你，謝謝海山經理，謝謝阿 Q 媽，大家分享，謝謝。沒什麼各位觀眾朋友嘅收看呢，休息一下，停停運動欣賞嚟做運動。